各位网友大家好，昨日和今日我都尝试过寻找这个板木老大，不过都找到很多冒牌手下、冒牌板木老大的临时演员。那到底怎样才可以找到真正的板木老大呢？我都曾经避开很多冒牌老大，最后我都是打赢了一个冒牌老大才找到板木老大的，不知道这个关不关事的。那我们来看看，好了，首先讲下揀小精灵打败板木老大了。有人就建议是用这些精灵的，不过我那只火焰鸡和路卡里欧都未升进，我也都用个火焰鸡都打不赢，所以我就用了这三只的。这只班吉拉斯大家留意是用咬住和咬碎的，大忌用三段攻击的好处就是出得快。第二隻就是水衣布，也是三段攻击的，因为出大招出得快。第三隻都是班吉拉斯，不过就用了尖石攻击的。好了，看看现场的情况。用班吉拉斯好过怪力，点解咧？因为怪力好快就会俾佢打瓜噶啦。虽然话呢只猫老大系比格斗黑嘅，但系因为怪力嘅体力，怪力跟住用只快嘅水衣布，务求尽快令佢两个消失。喺呢段咧，你可以偷下只手或者系用防御。好啦，喺未开始亦都防御，因为佢都有累积体力。佢未准备好就已经狂暴，水就唔得嘅，不过都用到尽为止先。好啦，大家睇到我用尖石攻击出关。大招是很久的，不过我又没晒券转不到。我好彩啊，出大招前我出到大招，咁就赢了。We'll be right back.
好啦，希望大家盡快找到這個真的板木老大，不是找到臨時議員啦，再見。